一阵强风袭来，红不刷到处飞，庙会人员赶紧救布棚，好几个人想扛，但已经来不及，棚架全倒下。厝尾顶上是吹去呢。23号在台南家里的庙会活动现场看起来有点狼狈，目击民众拍下强风影片，狂喊完了，翻掉了。网友也傻眼，这是神明在生气吗？这场一定旺。每一年那个请水活动，那个风哦都是很奇妙。 都会特别的大，代表说那个就是兵将哦，他们都是很希望赶快加入那个就是内quân的行列这样子。它的风势是真的是很强烈的风，像昨天就是很多那种红不会刷上来。专拜赵子龙的庙举办请水活动，要招兵木将，却仿佛有神奇力量在特定区域刮大风，最强还有6级阵风。平均风速呢有达到4级，那阵风呢有达到6级。台南晴空万里，却刮起大风，都快把人吹跑。气象站说这是偶发事件，但跟庙会时间凑在一起，不免让人多想。还好布棚倒下，只有几个人受到轻微擦伤，没有大碍。庙会传奇又多添一笔。记者赖冠章台南报道。我是哈远怡，我用说故事写自己的人生故事，有争议的拿证据说，被掩盖的挖出来说，非主流观点我有勇气说，用心说好2300万人的故事。我是哈远怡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